来看看这架新手组装的穿越机都犯了哪些致命错误。这个 USB 调档口明明是有一个固定孔位的，但是它悬空在这里，非常容易被螺旋桨打到，而且飞起来晃来晃去也会有一个抖动。飞机的电源线正常是应该从这个孔位顺出来的，但是它却选择了侧出。在这个位置侧出的最大问题就是会打到螺旋桨。可以看到这个电源插头这里已经被打碎了，这个后期短路的话很危险，而且也容易卡住螺旋桨。这个飞机明明采用的是高型天空端，但是它却选择了模拟版本的机架，底部并不是铝合金，而是这个碳纤维板，所以说内部空间非常狭小。将飞机连接上地面站，我们看左侧是不是少了点什么？这个飞机飞了这么久了，才竟然连 OSD 都没有开，整个画面是压根没有参数的，完全是空白一片。真不知道它这段时间是怎么飞的。虽然他地面站调参没学会，但是给电调刷唱歌他可学会了。每次开机都要这么叽里呱啦叫1分钟。